影片开始之前，先帮我按个订阅，还有打开小铃铛哦。哎呀，帮我按一下小铃铛嘛，它不是时常响的，不会打扰到你。Where are we now? Safe place. So where are we now? Safe place, man. Yeah. 我们在哪？一个安全的地方。耶。每次上金马都会下雨。准备好了。啊！怎么突然间那么多云？有那个 feel。早上了，现在是7点15分，然后早上的金马仑是蛮冷的啊，刚才真是冷到我受不了，一直拿那吹风筒吹自己的衣服，吹自己头发，然后把自己全身吹热，超冷的。刚才。那我们准备好了，然后我们算是早了，然后还需要等多2个人。哇，我们的导游胡须长长，头发长长的。哦，来了，又是另一对外国情侣。Yeah, let's go. One of you sit there. Yes. One sit there, and once you can just come back down. Yeah. Good morning again. Morning. Just in case we didn't get my name, is Raju. 现在我们已经出发了。You have to like aim for the front of the car that you want to go behind, and then you will slowly get in. If you want to wait, you wait forever. Yeah, exactly. So when you come over, I'm going to tell you about you. Okay, So alright. you want to be very careful on the road, yeah? So I'll see you that way in 15 minutes time. Okay, got it. 它只有这种可以踩罢了哎。还有。我小小的。可以看，就是几乎是70度那么斜，然后他们采叶是很辛苦的事情，有一些甚至是 more than 70度就是更难采，所以以后去妈妈喝 Teh-tarik 不要嫌贵，因为一杯水是需要很多 hard work 的。然后原来那个茶叶是可以长到多高啊？9米嘛，9米这样子就蛮高的。就是如果没有把它们砍掉的话，它们会继续就是会长那么高。Man standing there. Can you see the big tree? Oh yeah. That is tea. Oh. Good morning, strawberry. Ah, 啊，还好我们昨天没有来反正今天也是会来。哇，
那爬楼梯啊，很喘呢。这个，我记得我上次来的时候，我是脚受伤，那个脚踝那边很痛嘛，我就拿着那拐杖哎，我从这里这样走上去。我们曾经进去那个茶园哦，拍 MV 哎，那个新年 MV 啊，我们在茶园这中间就是让人跳舞，然后超多人看下来的。不好意思，这里有人坐的吗？这样我们可以 occupy 2个嘛？我们也是2个嘛。有这美丽的大姐帮忙。拿不到，你还拍？不要拍，拿掉了。好不明的，给大家看广角的不一样的 ，OK， 就是这样。要再拍。哇！哈哈哈哈哈！Peace。你dah tunggu lama lah. Bisa stop.爬山呢，累，而且是很多阶梯，会喘死我。他爬了，那阶梯有点小个。OK 了 ，OK 了。啊，久久做一下运动也好。哇，还有人拍照哎，可是这样爬上去不是很好吗？超赞，这个 view 超赞，哦，超多人等待。好了，给他们先。应该拍那边那边你看，我觉得很不错，就是来这个 trip 就可以看到就是不一样的金马仑，因为我没有上过来这里。可是现在走下山是有点小累，一点啦。因为我觉得现在 weekend 呢，就是6、7日呢是不适合上来金马仑的，因为实在太多车了。然后刚刚那个导游 Raju 也是跟我们说，现在的 weekend 都会很多车，所以我就觉得，哎呦，大家如果要的话，如果真的想要享受那种以前的那种金马仑，就是安静的金马仑的话，你就选择在 weekday 拿假期上来咯，那些工作人士。我们以为那个 Mossy Forest 呢是真的会带我们进去森林里面，就是哇走森林那种。可是它感觉就是其实跟大曼能还是差不多了，就是也是
他们已经建好那些桥啊，就给你慢慢走、慢慢看的咯，是很安全啦，就是没有那么冒险哦。如果你要冒险一点的话呢，下次可以建议你们就是签那个 Jungle Trekking 那个 package， 那个就真的是走森林，要爬山的。而且其实下次如果再来 Cameron， 希望体验的是可以 camping 啊，就是扎营露营这样子，没有试过，我也不懂我会不会做。可是我是如果为了新体验，我是会做的 ，OK， 因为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一个活动，可虽然会很累，我想一下我要补充些什么了。没有什么补充了，就下山我要回台北，台北，我要回台北，我要回台北吗？希望大家可以订阅一下，开启小铃铛，开启小铃铛，拜拜。嘿，影片已经结束啦，你还没有订阅哦？哎呦，看我这么努力剪辑的份上，帮我按个订阅，还有打开小铃铛吧。